国语有声善书。南天直辖五庙明正堂善书，王死成游记，主祝仙佛为南天三太子哪吒，福鸾为永比。地念五回游成记，王死成中分各级，师徒游历说详情。南天哪吒三太子将，诗曰：著书画俗见其功，婉转颓风自始终。王死成中身得则，各思其职尽心中。盛世本书铸造，访谈王死魂已告一小段落，紧接而来是游历全程，将其各部门及职司用意等详为介绍。如今已游至第一级所属各部门，无图加把劲，弟子已把吃奶力气用上了，若是还不够，那么只好再开夜车了。又不是复考，没那么严重，废话不谈了，赐混天绫，路上走着谈吧。好哇，不用闭眼了，轻松舒适早该如此。对了，恩师，游程之举记得是进入第一级所属，除了穿越时空到了阴火线，走在黄泉路插口，然后是王死城外围部门，经过神礼堂过刀路，先天接地，杞人忧天，这些游览大费功夫，只不知是占王死城多少全境，勉强算他十分之一吧。那不是还要游个半年有余，虽不中亦不远矣，所以为师要你加把劲，现在到了第一级，你看看吧。且慢再看，弟子先请教刀路属神礼堂，那么先天接地及杞人忧天是属何级所辖？这些特殊地方乃直属王死城特设管理，像以前所游水火奇境一样，不属任何级剑所管辖。为什么？因为应某些特殊案例及需要，是以除了四级剑士本身成立教育场所，以整体教育则非各级主司能够管辖。换句话说，各级教育以其期限而分，互不相干，而王死城直辖各异，但是可以共用。这么说来，往后游程每到一个地方，恩师必须加以说明，是属王死城直辖还是属各级所辖。可以，现在通过杞人忧天这个特殊地方已进入第一级一剑，你仔细看看他们的教育措施。据恩师以前指示，一剑主理自杀，二剑主理凶死，三剑主理车祸，四剑则主理一切天灾地变，无以抗拒之王死因，对不对？而每剑分四式，一式最重，以此类推。没错，唯一式死因情节最重，二式稍次，三式更次，四式则轻微，故每剑为主要原则，而每式为细节。当这些级剑士就够游半年了，其他还要做啥？笨窝，举一反三，你不会啊？只要加以说明，然后再择要游历，不是可以省略时间？那就请恩师多费口舌之劳，弟子先谢了。对了，这一大变相歌龙班并列小平房就是一件所在。没错，那王死城还有什么好游的？改天弟子带你去游台中市新生街四号，那里也比这里重看多了。你拿凡间监狱比王死城剑所？可不是，人家凡间剑所都是高楼大厦，王死城那么一大座城却是小歌龙班房子做剑所。你是说笑话了，人间讲究民权，所以对人犯也必须以人看待照顾，而九阴地府的鬼魂是经过人身而作恶才受禁炼，灵那还有这么多讲究呢？若地下鬼魂也能像人般的受到礼遇看待，那么人又何必怕天挑阴律的惩罚？反正死人做鬼也能享受，则何以劝化世人？对啊，弟子怎么没想到呢？如此说，那咱们师徒由王死城把它描成一座准驾圣地，避暑山庄，那么就有许多活得不耐烦的人想要免费游历一下了。这么一来，弟子不杀伯人，伯人因我而死，就是晚上也做噩梦了。就是说吗？言归正传，除了那一片歌龙之外，你还看见什么？除了歌龙还是歌龙？怎么会呢？明明还有许多。我明白了，你又要偷懒了。不行，这个地方把它游遍。好吗？好吗？在右后方那一片广场是什么呢？对了，在歌龙班的平房左侧有一座富丽堂皇的宫殿，是什么所在呢？百闻不如一见，为师带你去看。说完便拉住永比直走，来到这座大殿。恩师啊，不用拉，弟子走就是。黑杏红宫，这岂不是孔夫子的杏红宫分宫了？怎么在王死城呢？没办法，会自杀的人是一些不明孔子的道理，所以只好请孔先师的高足贤者们来此讲解那些百善孝为先，身体发肤不敢毁损的道理。倒也是，那么再去看看那片广场吧。那片广场是一件共用教育广场，现在没什么看的，不过后面有许多小地方是一件所属的个别教育部门，却必须一看。改天你用点心，今夜就此可以结束，吾送你回堂。临堂无回。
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目前无极直辖全真堂正在募款兴建全真大道灵修院，期望众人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相关资讯可至无极直辖全真堂网站详阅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